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脑客。今天要回到天堂魔主的世界，不死魔主与原生魔主各自盘踞在暗影神殿与欲望洞穴，其首领火焰之影与炎魔也将在影片中现身。游戏中两大阵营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，直接影响到互相对立的友好度系统。不同阵营的友好度能够制作不同的装备道具，其中最重要的就属于耳环这个部位，一个暌违多年才新增的装备栏位。为了达到最高阶，不少玩家日以继夜在暗影神殿拼命练功，想看看两大魔主的精彩内容。想知道友好度系统是什么？赶快按下订阅点赞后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魔主的诞生可以追溯到席琳与格兰肯偷情后被驱赶出天界，之后怀有身孕的席琳怀着强大的复仇意念和黑暗力量，因此创造出魔主。包含我们熟知的六大龙龙主、幻术师魔主与最强大的形体血之召唤者，之后席琳便陷入了永恒的沉湎，并将世界的黑暗面交由他的孩子们管理。但是最高等的龙主对统治世界没兴趣，幻术师们追随母亲席琳，并将种族迁移到异界。于是血之召唤者逐渐整合了零散的魔主，并统御他们。然而斩杀受契约或被惩处的魔主，使其以不死族的形态复活，引来炎魔与原生魔主的不满，于是冲突造成了庞大战乱。虽然只限于魔族，但双方都牺牲了不少的士兵和族人。血之召唤者之所以能够取得胜利，是由于强大的不死力量让军队不断再生，造成炎魔势力败退且被赶出魔族神殿中心。败退的炎魔势力只在魔族神殿的一角留下了少量驻守军队，便前往枫木地区建立起欲望洞穴，而胜利的血之召唤者则占据了魔族神殿，并另外找到了欧瑞的异空间，建立暗影神殿。随后陷入长眠，并催生出火焰之影。之后，火焰之影并不感到满足，为了达到征服亚丁世界的欲望，他经过了长久的策划，开始向与人类敌对的拉斯塔巴德帝国寻求合作，并且加以掌控和利用。挑上最好的傀儡就是欲望和贪婪不输魔主的冥法君王海路拜，以海路拜的权力地位便能够顺利掌控拉斯塔巴德，而且也将试图解放封印，让在帝国深处的最强魔王吉尔塔斯复活。这一切都在火焰之影的邪恶阴谋之中。关于友好度，在此游戏中炎魔和火焰之影分属不同阵营，玩家可以选择任何一方加入，不仅可避免与被加入方攻击，而且还会有额外的优惠。例如加入炎魔阵营可以得到耳环，还可以制作火焰之影套装；加入火焰之影阵营可以得到项链，也可以制作炎魔双手剑。所以玩家可以选择自己所需加入想要的阵营。提升友好度有两种方法，第一种是打敌对阵营的怪物，另一种则是贡献掉落的碎片。除了上次介绍的战争处魔族神殿，两大阵营也有各自的领地。暗影神殿是火焰之影的城堡，被赋予混沌、死亡、魔律精神的不死魔族以及他的手下守护此地。最上层是血之召唤者代理人，同时也是目前不死魔族的首领，火焰之影的所在地。暗影神殿位于欧瑞，通过象牙塔东北边雪碧里的扭曲空间到达。但是扭曲的空间只有入口，没有出口。进入后，神殿外围是片冰天雪地，走过桥后才能来到绿色阴森的神殿入口。暗影神殿总共由三层楼所构成，一楼虽然可以无条件的进入，但是要到达二楼、三楼，需要累积友好度或是获得钥匙才可以到达。此外，还有一个火焰之影实验室，这里能够制作不死魔族的道具装备，例如八阶段的不死魔族项链与炎魔的双手剑，但必须达到一定的友好度，才能由一楼的执政官传送。这里所有的 BOSS 都必须经过炎魔阵营的状态加持，才能够对他造成伤害，使得攻略难度上增加了不少。一楼有火焰之影手下混沌看守，混沌的司机分为枪兵、空兵、骑兵，前两者会使用远距离炮枪攻击，骑兵则是骑着战马，远距离挥刀，并会发动冲击之晕。混沌出现在最深处的祭坛上，长着两只羊角与两条巨大尾巴，法袍之下全为不死族的骨头。他被火焰之影复活后，被授予混沌的能力，
能使看到他眼睛的人受到迷惑，听从他的命令，会施展魔法香消术，冲击之晕，把玩家传送到自己身边。混沌会掉落各部位的装备，但由于是不死族骨头制作，所以安定子皆为零，实用度不高，主要作为火焰之影套装的材料之一。其最重要的混沌手级是制作二楼钥匙的材料，有了钥匙通往二楼后，这里的看管者是死亡，原本因为生性过于凶残而被封印的魔族，最后被火焰之影所唤醒，并被赋予死亡诅咒的力量，得以将死亡的魔族以不死族的形态复活并控制，所以这里的司祭全为原生魔族死亡后所复活，包含斯克巴、大巴、小巴、恶魔。死亡的形象为女性，穿着暗红色盔甲，四只手臂上挥舞着近战型武器，擅长物理性攻击。死亡一样有着尖角与尾巴，施展魔法香消术冲击之晕，把玩家传送至自己身边。死亡最恐怖的是会无限召唤司祭阻挡玩家，常常看到二楼有着大量打不完的怪。这里以前也号称天堂升等最快的地方，就是因为怪物密集不断重生，体型不大的他会躲在司机背后，一旦被他传送到身边补上冲晕，很快就会集体灭团。死亡掉落的装备也是制作火焰之影套装的材料之一，其首级是制作三楼钥匙的材料。来到三楼便是火焰之影的所在地，这里堆满了实验同组的残骸断骨，有大量的亲卫兵看守，亲卫兵均为一二楼司机的形象，并会团体行动。火焰之影是最强魔族血之召唤者的精神分身，在血之召唤者陷入深眠之后，继承其意志成为不死魔族的首领，有着极大的野心与企图心，长着两颗头颅、三条尾巴，全身为血红色的骨头，身形巨大，几乎占据了半个画面。火焰之影分为两个形态，是天堂第一只会二阶段变身的 BOSS， 撑过第一形态的物理攻击之后，他的血量会重新补满至30000，并张开翅膀漂浮在空中，还多了暗黑雷霆风暴、黑暗喷吐等魔法攻击。最令玩家头疼的是召唤亲卫兵与集体变形术，当你遭受到大量手下攻击又被变形成人形僵尸，真的是会感受到绝望。火焰之影最具噱头的就是身上那套梦幻的套装，由身上八个不同部位的装备组成，等于是全身部位皆为套装之一，穿上整套后防御能够直接扣掉88点，并且六大属性加1，血魔加100，体力魔力回复量各加15。不过收集的难度极高，除了混沌死亡的装备，还必须有火焰之影各部位的器官，不知道当年是否有高等玩家能够收集整套。虽然散装的效果可能比较好，但如果有整套也是一种实力地位的象征。欲望洞穴则是原生魔族的领域，当初比暗影神殿晚了一个版本开放，以前玩家只要通过50级试炼的挑战，都必定受过炎魔分身的袭击。不过以前炎魔的分身比较粗壮，实际上炎魔的真面目可是相当华丽，在战与和改版中手持炎魔双手剑，拥有变身能力的真身炎魔正式现身。欲望洞穴入口位于枫木城堡右侧，需寻找位于沙漠的次元之门进入。洞穴外围有大量的小恶魔看守，洞穴里头以宽敞的中央大厅为中心，四周有可以通往火之领域、水之领域、地之领域、风之领域四大空间的传送门。透过一楼的执政官可以传送到炎魔夜剑所，这里与火焰之影实验室相对应，能够制作八阶段原生魔族耳环与火焰之影套装。在最内部的传送门则是通往炎魔所在处，四大属性空间分别有对应的守护者，他们会主动使用远距离炮枪攻击。此外还有四种属性的魔主，像是风之领域的巴萨斯，他是哈维的祖先，有着天使的翅膀、残酷的性格以及爆脸和鸟爪，会使用魔法龙卷风。水之领域需要使用伊娃的祝福，否则人物会出现溺水状态，里头的迪高则会攻击附加中毒。水属性的他们原本是炎魔的宿敌，但因为不满不死魔族的统治，于是与炎魔联手。火之领域的安加斯是炎魔创造出来的魔物，由弱小的火蜥蜴和强大的伊伯利特杂交而成，会喷吐范围火焰。土之领域的诺娜是炎魔和火焰之影交战的过程中
所留下的血液和土壤同化而诞生的魔物，平常躲藏在地底中，有着防御高、不易打中的特性。深处的炎魔房间并没有其他怪物，只有不断重生的炎魔真身。原本天堂炎魔有两种形象，第一个是在最原始的五十级试炼中，四种不同职业的玩家必须组队前往古代空间，打倒在此被封印的炎魔。到了原神魔主的欲望洞穴中，在这里获得重生的首领炎魔，藉由转身而获得强大力量，肉体的强劲与威力都大幅提升，不但头部与身体都不断冒出火焰，更改为双持形态，一手火鞭，一手烈火剑。释放魔法时会出现大范围火焰特效，当血量归零后会变身为觉醒形态，打开巨大的翅膀，施展冲击之晕，威力更加强大。相对于反复88的火焰之影套装，炎魔主打的是反击屏障与炎魔双手剑。炎魔是当年少数几位会掉落反屏的怪物之一，反击屏障刚出来时可是有钱也买不到。炎魔双手剑分为八个阶段，从炎魔身上掉落第一阶段后，必须要再狩猎大量的炎魔器官，透过火焰之影铁匠进化。当进化到最强的第八阶，额外攻击点数达到+11，近距离命中+8，并最有噱头的5%几率触发魔法流星雨。当年我时常看着图片，遥想着是否真的有高手能够做到这把流星雨魔法武器。暗影神殿与欲望洞穴分别在版本《幽与冥战与和》中推出，除了高难度的二阶段变身 BOSS 战，还有夸张的 BOSS 装备。不过身为平民玩家的我，只能在普通地图浓浓友好度。当年我的耳环记得只达到第四阶，如果要达到最高阶友好度，真的不知道要何年何时何月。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咯，如果有人拿到过最高阶的耳环或是 BOSS 装备，欢迎与大家留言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